不来个吃肉。老公，我不想吃火锅。我听超级说，今天新开一家火锅店，很好吃。老公，你带我去吃了。啊，那家火锅店呢？我就吃过，我给你问一下那个味道。怎么样，老公？有位置吗？等一下，他没回我。那天迎着风，好了没？看吧，我去看看，应该也快吧。只有你和我孤独面对，看着远去的。行，有位置，我找。为什么你们女孩都爱吃火锅？好吃吗？那玩意儿吃一肚子水。哎，老公，不吃火锅，我们吃点烤肉吧。烤肉，200块钱够。哎呀，走吧，有钱。秋风它让幸福曙光消失无影踪。秋风它让枯萎的彩虹沉默在雨中，吹干我无助憔悴的泪痕。吓死了！我说外卖送我媳妇家的，差点露馅。先进来再说吧。你为啥要瞒着？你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呀。男人就不能给自己媳妇压力。如果他的朋友知道我是个送外卖的，他会被别人笑话的。你这一天呢，没人可怜你。哎呀，行，说完你这个我就下班了。这是给你点的，给我点，给我点外卖干什么？吃呗，干啥？平时找你吃饭，你总说你吃完了，其实你就是在工作，想多挣点钱。如果我不这么做，你现在连饭都吃不上。男人嘛，你应该懂。走，屋里太热了，陪我出去吃。今天也太没意思了，大晚上的红灯这么长时间。哎，你看那个送外卖的像不像睁眼？这么像。你很忧愁。你说世界上，哎呀，不累，男人嘛。你一天呢就知道时长。呀，你说这个外卖箱是你的吗？哎，是我的。凌晨两点的马路上。你疲倦地拿着半盒黄鹤楼。你说你看你非要给我穿，我都说不穿了。自己非要穿，赶紧脱了。够了，你俩别演了。你不是说你在忙吗？怎样了？你这是在干嘛？你到底在干嘛？快出头。不是在忙啊。我点的外卖是我。你说你想去看没有边际的海洋，那里
可能会有3.5块的海景房。我再也不吃火锅，再也不吃烤肉了。我不知道我的职场让你这么辛苦，给你这么多压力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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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别说了。我要说，对不起。你忘记我们的恋爱条约了？媳妇儿做什么都是对的，媳妇儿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媳妇儿做什么都是老大。你自己写的，你怎么能忘了呢？我加的一条，媳妇儿绝对不能哭，你也出发，怎么罚你啊？怎样了？我不要什么恋爱条约了，我只要你。好好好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你说花完所有的钱，既然这么乖，就剩下恋爱条约全部作废，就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这点永远不变。想吃什么？又到了我要吃火锅，吃肉馅了。傍晚的时候，他的脸庞定格在你心头。我不喜欢吃。服务员，给我来个纯肉。茫茫人